哦，这个旧电池啊，它流出那个液体有腐蚀性呢，有那个遥控器开关有的都坏掉，就是那个里面的腐蚀性。哎，这里你看，这构造是这样的哦，会不会是别的厂牌再包上自己的厂牌啊？会不会是？还是外面制造，然后再加上自己的包装品牌外壳。可以回收，拿到那个超商，拿到超商或全家超商，拿到统一的超商或者是全家那里，去全家办过了，交给那个全家，还会称重啊，多的话好像还要换到饼干哦。哦，你看这个电池要回收，放在那个土地里面会污染那个土地。